学，我彻彻底底的输给了你。就算两手空空，什么都没有，但是只要能够跟你在一起，我也觉得很幸福。猴子就是猴子，永远也不会进化。那、看来我得小心点，免得每个跟你起冲突的男人，你都跳到人家背上，然后爱上他。你在说什么？我才不是那种见贤思齐的女人。小姐，是见异思迁。我知道啊，因为我没读书啊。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要插我篮球场？因为我本来要在电视上跟你告白，可是有人告诉我，如果我好声好气的跟你说“易胜璇，我爱你”，这句话可能会被脾气暴躁的一家大小姐丢进垃圾桶，所以有人建议我用激将法把你叫出来。谁？好，一扛住你的，难怪我就觉得刚刚你就在那边偷笑，证明我脾气不好，你很开心是吗？好，反正就是没有人爱暴躁吼。还没追出来啊，沈若恒，你个糖醋鱼的，不知道给女生一点面子吗？聪哥，你这次的手段会不会太极端了一点？我跟你打赌，他会回来。看什么啊？奇怪，不能回来拿东西呀、啊！沈若恒，快告白啊！在搞什么鬼、啊？易胜璇。你还有东西忘了拿？什么？你给我的留言，我收到了。还有这个，因为你是单细胞猴子，所以我觉得我一定要告诉你，不然你可能会搞不清楚我现在的心情，还在盲目的瞎努力。我曾经在斗牛场下跪过一次，那次是因为输球，可是现在不一样。我想再跪一次，心甘情愿的跪，因为易胜璇，我彻彻底底的输给了你。
在你决定接受我之前，有些话我要跟你说清楚。晴天这次能够过关，完全是因为五爷的帮忙，我的心里真的很感谢他。至于我，现在已经一无所有，所有的一切都要重新开始。这样的我，你也可以接受吗？如果你不接受也没关系，但是我想告诉你，虽然空盒里已经一无所有，可是却装了我满满的爱跟决心。为什么要这么坚持啊？因为你也没有放弃。表面上你给我三个不可能的任务，但实际上你偷偷塞了小雪人在我的口袋里，就是暗示我不要放弃，继续努力。易胜雪，你还有投进最后一球的机会。在 Zero Up， 你救了我。我说谎被打的时候，你保护我。在秘密基地，你跟我分享你的心事。约会那天，你曾温柔地看着我。这些事情一点一滴地汇集通往爱情的海洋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当我问我自己，我是不是曾经100%的努力过？我知道，我绝对不会有遗憾。我的爱情是一场已经开始的球赛，中途离场就等于弃权。既然我已经上场，我就要打出一场最完美的球赛。死心吧，易胜雪，你输了。这是鹅毛，不是真正的雪，所以斗牛场没有下雪。沈若赫，敢不敢跟我来一场真心相对的爱情赛事？斗牛要不要？就算你给我全世界最严密的防守，我也会想办法找到你的破绽，突破你，超解你，然后穿越你。因为喜欢你，所以得分。虽然是臭氧层破洞、地球暖化、卫星撞地球、宇宙大爆炸，我都不会再改变了。易胜雪，我彻彻底底的输给了你，就算两手空空，什么都没有。但是，只要能够跟你在一起，我也觉得很幸福。